搭配电吉他，台上歌手激情献唱，为即将到来的无锡滨海季摇滚定调。2025滨海摇滚音乐季迈入第2届，并在这天由副市长郑肇兴携手海线众人共同见证。一方面呢，希望把这个优秀的音乐活动带到台中的无期来；一方面呢，又希望这样的活动呢，能够促进观光跟消费所以他们采取了非常特别的跟购物中心的消费结合。只要在购物中心呢，在地的购物中心消费，就可以利用这个消费的额度换成入场听取演唱会的这样的一个票券那么这样子一个有心的设计呢，不仅呢能够让大家欣赏到美好的音乐年轻人的音乐，另外呢又能够促进当地的消费。滨海摇滚音乐季由台中海线在地商家共同发起，光是第1届就吸引超过1万名的乐迷共襄盛举，掀起中部暑假音乐浪潮。而今年的滨海季更迎来超强阵容，包含芒果酱、美秀集团、冰球乐团等超秀乐团，绝对不容错过。感谢在地的店家们的支持，还有在地这海线的厂商大力的赞助让我们呢可以在经费上呢有比较充裕，来请这个比较知名的乐团来这边做一个表演。希望呢这样子可以带动呢我们海线的经济发展。让这个滨海季的活动成为我们无期未来一个固定的一个大型的一个活动。滨海摇滚音乐季的门票只送不卖，只要在合作店家购买指定条件即可索取入场票。相关更详细的索票资讯，欢迎全台乐迷前往滨海季粉专查询。记者吴一聪采访报道。